双双空疯疯话，我随时发癫啊！一夜成名潘双双做嘢真系好有计划噶，寻日又有个访问曝光，大谈佢嘅感情世界。原来佢份人可以去到好尽噶，以下就系佢嘅访问金句啦。爱情是种慢性毒药，喝着喝着就死了。余生，风笑、啊。如果要是伤了我的话，就会歇斯底里的疯狂。知唔知自己衰咩啊？边个任当啊？我任当。边个任当啊？我任当。我爱你。咁凶你法，峰峰你真系要小心啲啦。佢仲话要赚够2000万先可以谈恋爱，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那种，我的野心非常大。一人之下，嗰个人就系我啊！